哎、欸，你过去一点啊，我这里没光。三，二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先补妆妆。好了。我可是号称大安林雨婷。三二一，你的脸，是撒哈拉沙漠吗？三二一，你是几天没洗头啊？我早上才洗的。三二一，我老天鹅啊，你的脸太油了吧，油到都可以煎蛋了。你们这两个心机鬼，有好东西不会分享，哼。